7点，哎，怎么会有那个声音？等一下，要不然，哦，那个是为什么是很像图奇的声音？但我不是用图奇，哎哎，那个不是图奇啊，怎么会有声音？支持啊！可是不行，它会很影响啊！哇哦，吓死我！它会吓到我，它会吓到我哎！等一下，好可怕，好可怕！东原子，谢谢你的 SC， 这个声音吗？不是，是绿界的，是绿界来的。SC 我好像有成功把它的声音用掉，那是绿界的我没有。哇哦！啊！它会吓到我，怎么办？哎，这个不是绿界，它是哪里蹦出来？哎，到底哪里蹦出声音啊？哦，哎，这是哪里蹦出来的？好可怕！它会吓到我。SC 静下来，哎，很可怕，很可怕，为什么？它会吓死我！是 SC 不是绿界，哈？可是你们是哇哦，啊，还是要反应很迟缓。啊，等一下，好可怕，我会被他吓到。到底，怎么办？我要去，哇！等一下，他在吓我，等我一下哦，我要来拯救这个。在哪里？而且我明明，完了，他怎么这么可怕？我想一下哦，啊！不要叫，不要叫，好可怕！等一下，我想起来了，哪一个啊？提醒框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完蛋了！早知道我就不要用这个，把我吓死了。我如果把它关掉的话，它会吓到我吗？等一下，出事了！等一下，我找不到哎。完了，对不起，现在出了点状况。惊吓肺，为什么会被这个吓到啊？有点睿智。我先把它关掉好了，我会被它吓到。啊！我明明就没有开这个，我先把它关掉。它在哪里 ？OK， 我关掉。还会叫吗？啊！为什么还会叫？还一直叫。我们今天是失控台，为什么呢？他在哪里？我要按什么？等一下，不要笑，板板不要笑，超好笑。你不要笑，你笑什么笑？啊，我点进去了。哦 ，OK， 等我一下啊，我找一下，声音在哪里？太可怕了吧！等我一下哦。OK， 在这里调。OK， 我把它用掉了。等一下，没有用掉哦。OK， 这样子嘞。大家没有在测试，大家在想，为什么还会叫？本班说他大笑，笑什么笑？笑什么笑？不要笑了。OK， 这样子没声音了吧？这样没声音了吧？是不是有画面吗？啊！被我关掉了。耶！好耶！